Hello，朋友们，大家好。没错，听声音应该听出来了，好男人就是我，我就是天少啊，很开心又跟大家一起见面了。那么 Deluxe EVO 7.0 上市的时候是在五月底的时候，那么现在呢，到现在为止，这个官方呢又开发了7.1版本的，并且7.1版本它又偷偷的更新两次，因为上一个版本的7.1有点 bug 啊。那关于这个7.1的一些更新说明，我们的这个群里的大圣 VK 啊，这个是 VK 的照片啊，在我们的这个公众号上面曾经发布了一个关于7.1的一个更新说明，跟简要操作，总体上是比较大的更新，我觉得可以作为一个主版本更新啊，应该叫8.0比较合适。那么今天呢，天少呢准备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一个实力课程啊，这个实力课程呢的素材由我们的大圣 VK 给大家提供啊。那么他坚决要求留图不留种啊，这个做好事不留姓名，那么也没办法，并且还要坚持在他头像上打上马赛克啊，虽然这个马赛克啊等于没打啊。那么录制讲解呢，由天少来录制讲解。因为呢，怎么说呢，还是遇到一个合适的拿出来适合做讲解的方案并不是很多啊。毕竟我们还是在这个以初级入门的这样的程度为主啊。那么这次的实力课程呢稍微有难度一点，其中前面讲的课程比较基础的呢我就不讲了啊。那么这个课程呢，大家啊可以从哪儿获得呢？还是两方面，可以通过我们的微信公众号啊，大家可以通过微信扫码的方式关注我们的公众号，我们在公众号内会有观看的地址跟方法啊，也希望大家能够传播啊。那目前我们公众号上互动还是比较火热的，并且我们光是微信群还有三个微信群啊，这是 QQ 群右边的啊，可以通过我们的 QQ 群获得。那么我们微信群呢可以加我们的管理员微信啊，管理员微信是多少呢，我们看一下，是这个 Miss 蜘蛛精啊，管理员微信是29439766697啊，这是管理员的微信号码，大家可以添加他啊，就可以加入我们的官方微信群啊，在微信群里也可以讨论，不过我们更多的内容信息是在这个 QQ 群里面，因为交换文件什么比较方便。这是获取我们课程的方法啊。那么这个呢就是我们这节课要讲的主要的这个案例啊，这个实力课程是关于什么呢，一个餐厅的一个包房包间啊。那么这个相对来讲档次要高很多啊，那所以我们花的设计上要用些心啊，在这个里面我们可以打开看一下，这个是实际的做好的一个场景啊，大家可以看一下啊。那么它主要分成了这个三个房间啊，我们打开楼层这个选项啊，分成了三个部分啊，一个卫生间，一个配菜的啊，这个或者送菜间啊，这个配菜的，然后一个这个饭厅啊，饭厅还有休息区啊，饭厅又分了这个休息区啊。那么这个里面呢，它做的 VK 大圣做呢导入了很多外部模型，那么我这里呢可能会给大家简化一下啊，因为我的电脑配置自认为也不是很高啊。那么主要讲解哪些部分呢？一个是导外部模型的处理，然后是灯带天花，我们看这里啊，有很多关于天花的一些啊，灯带暗藏灯带的一些设计啊，还有这个立面灯带的一些设计，那么还有一些其他的一些技巧在我们入门课程里面没有讲到的，那么这里都会跟大家啊去大概介绍一下啊，那么一起来探讨一下这个的做法啊，这是整个一个概览啊。那么照例呢，在这个开课之前呢，一般天少会啰嗦一些啊，讲一讲这个设计的一些前途啊，我们需要注意的地方啊，对，我希望对我们新入门的这些新人呢有一定的帮助啊。其实可能感觉对于老司机来讲呢，这部分你可以略过去不用听了，但是你回过去仔细想一想呢，还是有用的啊。引用郭德纲的话讲呢，就是乍一听你觉得可能是没什么用，我讲的这些东西，但是你仔细一听呢，发现可能还真没什么用啊，开玩笑啊。
那么我们还是照例把这个 EVO 的一些概述方面讲一讲啊。EVO 它是德国的一个软件公司设计的。那么它呢是有些朋友问这个 Deluxe EVO 有没有破解的啊？其实不用问这么简单的问题。Deluxe 是面向所有的用户使用者是免费的。那么它靠什么盈利呢？是对插件商啊，比如说什么欧普照明、雷士照明啊等等这些，什么欧科啊这些啊灯具生产厂家。想要加入它的插件，那么就是付费啊。当然，付费有付费的好处啊。Deluxe 它的所有的插件分为付费和免费版啊。等一会儿我们再讲啊。这个 Deluxe 是做什么的呢？Deluxe EVO 是做什么的啊？它主要是做照度计算的啊。它做出的效果图呢，是肯定不能和专业的 3D 软件去比的。专业的 3D 软件指哪些呢？比如说天少电脑里面装的啊，像 SOLIDWORKS 是专门做结构设计的 3D 软件，3DMax 是专门做这个，它是很大而全的建筑啊，什么这模型都可以做啊。还有比如说我们建筑方面常用的就是草图大师啊，草图大师这些专门的 3D 软件啊。那么 Deluxe 的效果呢，肯定是不如他们好啊，但是他做的呢，主要是针对这个照度计算啊，那所以我们就要清楚了，你给客户呈现的什么？如果你想给客户呈现的一个效果图，那么就这款软件并不是很适合你啊。或者说，我经常看到有些朋友花了很多时间精力在这个上面啊，很多的时间精力把那个效果图做得很漂亮啊，但不如呢把这个时间琢磨好好怎么样布置灯具上面，这才是我们真正的设计啊，怎么样选型用灯布灯。去钻研一下这样的一些东西，会更有利于你的进步啊！如果你把心思都花在建模上面，那你不如去做室内设计师啊，或者专门的模型设计师会更好一些啊。所以看我们 VK 大圣这个做的这个模型，我们可以看到它基本上是导入的外部模型会比较多啊，基本上导入的都是很多外部模型。你看这包括这个桌子啊，还有这个灯，这个小桌子，还有窗帘，我们看啊。那这个窗帘破面了，从外面看啊，这个窗帘都是导入的外部模型，所以呢，那这样就会简化我们很多的这样的一个时间啊，提升我们的效率啊。那么适用的人群呢，这个就不用多说了啊，总之所有人都比较适合啊。另外要说一点呢是什么呢？会使用 Deluxe 的，并不代表会做照明设计，所以很多公司也好啊，机构也好啊，招聘的人要求主要会使用 Deluxe 啊，设计跟照度计算是两回事啊。Deluxe 是主要是做这个照度计算的一款工具，它并不能代表你的设计啊。前两天有一个朋友问天少说，这个能不能有一款软件，他说他愿意出开发费，开发一款类似于人工智能的这样的，可以自动，比如说给一个酒店或者给一个办公室，它可以自动布置想要的灯具。那么回答它是不能的啊。其实像天正啊什么这些，包括 Deluxe 都可以有一些简单模式，但它只能适用单一的灯具和很规则的这样的一个这个空间啊。但是有智慧的这种设计啊，比如说像这种啊，那它人工目以目前的人工智能水平是达不到的。如果你想开发这样一款软件，那么投入的成本啊，先不说能不能达到，投入的成本也是天文数字啊。所以 Deluxe 它主要是做这个照度计算使用的，而不是做效果图的啊。如果你想做效果图上面，我建议你去把这个草图大师去好好钻研一下，会更好啊。那么我们的课程呢，刚才我们讲了，可以通过公众号的方式发布，一般是在腾讯地课堂上面观看，然后还提供一部分的下载。那么海外用户呢，可以啊，海外如果能听得懂华语的用户啊，听得懂看得懂中文的用户啊，可以。就是基本上华人都可以吧，啊，可以通过 YouTube 上面，我们 YouTube 上面的官方观看地址去看啊，或者在 YouTube 上面搜索"光师"就可以了啊，都可以看得到啊。那么我们的 YouTube 观看地址也会发布到我们公众号上面啊。好，那么再提一提这个 Deluxe EVO 它的硬件要求啊，其实之前讲过，但是现在有很多朋友在纠结这个问题。那么，首先它的硬件呢是要求不低的啊，至少应该是近3、4年内的笔记本或者是台式机啊。CPU 呢，我们这里以这个英特尔的为例啊，AMD 的字形大家去对照啊，因为现在用英特尔的会比较多一些啊。
至少是 i5 以上的，无论是台式机还是笔记本。笔记本的话，现在的新电脑肯定都是 i7 以上的啊，当然 i5 也有，看什么级别的 i5 啊，比如说这个好像那个六代的 i5 啊，它的性能超过 i7 的啊，也不一定啊，看它什么功能。内存肯定至少大于4G 内存啊，独立显卡是肯定必备的啊，当然有些笔记本啊，现在新出的笔记本集成显卡也不差，可以，但至少支持这个 OpenGL 3.0 以上的这样的驱动才可以，显存至少大于 2G 啊，操作系统至少是 Win7 以上啊， XP 就不要想了啊，现在目前主流的都是 XP 系统啊，有些人觉得说自己的这个系统是 XP 的，由于有些特殊的设计软件啊，那我建议你可以装这个双系统啊，像天少的这个系统就是装了这个 Win10 系统啊，我是挂了两块硬盘，两块机械硬盘和一块这个那个固态硬盘啊， Win7 我是装在固态硬盘上面啊，另一块机械硬盘上面装了 Win10 系统啊，还有一块机械硬盘作为存储盘来使用啊。那么这是苹果电脑系统还有 Linux 系统啊，不支持这个Deluxe View 啊，苹果版的是肯定是没有的啊。苹果电脑可以装 Windows 系统，但是苹果版装 Windows 系统会产生一个问题啊，会造成一个显卡不兼容的情况，最好不要。其实苹果的10000块钱以下的电脑，包括什么 AirBook 这什么这些的，都只是适合轻便的这种上网本的或者办公本啊，它不适合来做设计。虽然很贵，7000-8000块钱一台，但是你这个钱是花冤枉的。啊 ，Linux 不用说了啊，这基本上没有什么软件可以兼容它，啊，最好的是使用 Win7 啊 ，Win10 也有很多的不兼容啊，所以经常搞设计的一般都是 Win7 啊，这个一般现在来讲，主流的系统都是64位，很少有32位的系统了，那都是很多年前的老爷机了，所以，那么现在来讲啊，天少刚才讲的这个电脑的配置啊，你就按照这个来配就可以了，所以之前很多朋友买了很多不切合实际的，像什么 ThinkPad 啊，还有这个苹果的 AirBook 这些啊，都是花了冤枚钱啊。其实也不用太高，4000元以上的笔记本电脑或者台式机就可以了啊。但是台式机肯定它的性能会更好一些啊。最好呢是有一块固态硬盘，那么你的启动速度跟操作速度会快很多啊。像这个华硕、戴尔、惠普都有4000多块钱的这样的笔记本就可以啊。什么超级本、上网本啊，这些就最好不要了啊。什么 AirBook 啊，什么 ThinkPad 这些就不要了啊，这个讲过了啊，还有关于这个 Deluxe View 关于安装上面的一些事情啊，很多朋友因为他安装界面是英文的，不是中文的，很多朋友的英文水平不是很好啊，但是几个简单的英文单词啊，这个时候我估计你很想有一种冲动啊，回去赶紧回炉一下，但是时间不等人啊，所以很多朋友就是想用快节奏来去做这个事情。但是实际上不切合实际啊。那么如果你以前装了这个 Deluxe 7.1 以前的版本啊，如果你在运行安装程序的时候它会产生一些问题，所以我们最好是手动卸载。手动卸载怎么卸载？如果你电脑上装了360啊，装了360直接右键有个软件管家可以，其他一些也可以，一些电脑防毒软件啊也可以有这个卸载功能啊，一键卸载之类的啊，或者说在这个上面直接右键，它有一个使用360啊，强力删除就可以了啊。然后呢，它安装的时候会自动识别32或64位系统啊。我刚才说了啊，32位的电脑你基本上可以丢垃圾堆了啊。一般来讲，除了超市收银台会收购这种电脑，其他不会收购啊。那么很多同学会问，这语言我看不懂英语怎么办？那它是自动识别语言，软件里面已经包含了中文版本了，你不用再去寻找中文版的，什么破解版、中文版啊。那么安装了之后，有些 Ghost 版的系统可能会误识别为初装之后变成英文版的，那么这个时候你就需要进去之后再设置啊，进去之后再设置的这个我们 7.0 版本的教程里面都有讲，这里我就不再重复讲啊，就不占用时间了啊。还有群共享里面，我们的 QQ 群共享里面也有这个方法啊，怎么样改中文版啊。那么它安装的时候会检测这个里面是否会
存在一些必要的运行库啊。这个运行库运行完之后呢，安装完之后，比如说像Net 4.0啊，还有 C 加加什么这个等等一些啊，安装完运行库之后，可能需要重启一下电脑，这个它会提示你啊，是否需要重启电脑啊？如果提示你了，那你就点重启。所以很多朋友就是说，哎，我这怎么安装到这没有了？这个软件为什么安不起呀？装不起呀？等等啊，各种问题。其实你就按照它提示重启电脑，重启电脑之后呢，再次运行安装程序。那这个时候就按照它提示，啊，就进行下一步了啊。那么最后说呢，是这个根据个人每个人电脑情况不同，配置情况不同，而且这个软件随时可能产生崩溃，那么需要及时保存，而且及时保存还不行，你可能要怎么办呢？这个要把它经常保存多一点的副本啊，这个什么意思呢？因为它有可能崩溃了之后，你之前的文件是打不开的啊，会产生这样的一个情况啊，所以呢，那大家在使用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啊。很多朋友经常说："哎呀，公司不给配这个好电脑啊，怎么办呢？"其实我觉得这个问题很好简单，你只要知道你学这个东西是为了自己还是为了工匠啊。如果你为了自己，那么你自己买一台笔记本或者好一点的电脑啊，否则你就不要在那儿叽里呱唧的抱怨啊，抱怨说电脑公司不给配好电脑，是吧？啊，如果你有水平了，你自己买一台电脑投资了，随随便便你可以换个好工资待遇更高的一个工作，是吧？换句话说，随随便便接一个私活，你这个电脑钱就回来了，是吧？技术、知识、这个生产力，是金钱永远无法衡量的，是吧？所以呢，那该怎么样投资啊？学习上面的投资、知识上面的投资，那就看你自己的情况了。但是你千万别抱怨，又不想出钱，又想学东西啊，那就怪不了老天了。你也不要在群里问这些话啊，问了我也不会回答的啊。还有的同学喜欢走捷径啊，当然我教大家呢是有一些捷径我可以教给大家，但是有的人经常在群里面 QQ 群里面问，哎呀，这个步骤怎么办呢？然后我们管理员啊，或者是我看到了，或者有些私聊我的，我一般叫他去看教程，因为我教程里面讲的东西，我不想再重复的去给他提示啊，这样浪费大家的时间不说，你也没什么进步啊，所以呢。但是有些同学不理解，哎呀，说我就是想现在就立刻想知道这一步，那不好意思，以后这样的问题不要问我，也不要问我们的管理员，啊，这样的重复工作会浪费大家的很多时间，啊。那么我们的群里交流呢，是交流一些技术，啊，可以交流一些大家使用的心得，也有不会的地方，比如说我教程里没讲到的，啊，我教程里讲到的，大家一定要多问，或者是说教程里没看懂的，在上面问，啊，我觉得以大家的学习能力。啊，这么聪明的都可以看得懂啊。这是关于软件的一些安装跟硬件的一些要求啊。这里我再已经重复讲了一遍啊。配置不行的，还有就是说有钱你要买正确买对的电脑才行啊。然后呢，这个是软件的一些安装步骤啊，安装步骤啊。这刚才已经说了是吧？这都是英文的是吧？Welcome，这估计大家。学上过小学都认识啊，欢迎是吧？然后这个 next 就是下一步，cancel 就是关闭是吧？啊，前面第一步就是确定是吧？第一步这个是什么呢？The setup will now check if all necessary 啊，这个后面我也不会读了啊，意思就是一些必要的一些组件啊要求啊，如果是说它要安装这些运行库的话，它会自动提示安装的啊。然后这个安装的路径下面这里。这不用多说了，你可以自己更改啊。这个选择一些，比如说 C 盘，默认是安装在 C 盘，你也可以改在 D 盘。我这里把它改到 D 盘了啊，你可以改到任意一个路径啊。当然，这个无论是怎么样一个路径，你的路径必须是英文的。但是中文的话，可能会发生很多崩溃的现象啊。所有的软件，大家记住啊，最好它的安装路径你都设置成英文，不要设置成中文啊。好了，最后。finish 结束啊，点击就可以了啊。这是软件的安装一些重要步骤的一些提示，我把它截出来了啊。上面这里这个 I agree 就是我同意，你必须点同意 next 才可以下一步啊。好了，下面再说一说这个 EVO 与 Deluxe 的关系啊。其实这个好多人朋友在问，学了 EVO 还有没有必要再学 Deluxe 啊？
这个看你工作的方向啊，在官网上面有个比较，是吧？这个时候官网的截图，官网怎么找呢？大家自己百度去啊。如果你连官网都找不到的话，我估计你学这个没必要了啊。那么我们可以看到啊，它的区别，这里我不详细说了啊，只是说我现在想说一下啊，Deluxe DVO 在室内和一些室外场景里面，它更适合来做啊，而体育照明跟道路照明这两个啊，道路及体育照明。还是用 Deluxe 4.12比较方便啊，4.13有很多 bug，我感觉在运行中会有很多 bug，它没有去更新，那么我也感觉上它的这个4.13更新也没有什么太大必要啊，所以我还是基本上使用4.12来做这个体育照明跟道路照明的一些方案啊，这个不再解释了啊，下面来说一说这个关，哎呀，不知不觉十几分钟过去了啊。20分钟了啊，下面来说一说这个7.1的主要更新吧，啊，说点正事儿吧，啊，这个前面说了啰嗦了不少啊。那么其实我认为这个最大的更新就在三大块啊，第一大块就是增加了动态距离显示，我们在画这个墙或者室内空间的时候，可以自定义线段长度啊，类似于 CAD 的操作。但是怎么说呢？这个在我们中国的使用，至少说我们中国用户的使用当中，基本上都是有 Deluxe 底图的啊。都是有这个啊 CAD 底图的啊，我们根据底图来建这个模。如果说在这个上面建模的话呢，它的 CAD 功能实在是太弱了，一点都不方便啊，所以我觉得这个功能有点鸡肋，没什么太大用啊。这是，就是说，即使说我没有 CAD 底图，那一般情况下我也会选择在 CAD 中把底图轮廓先画出来，然后再在这里面去画啊。所以这个功能，要么呢我建议它就做完善一点，是吧？连这个角度啊，跟 CAD 里面这个拾取关系全部都做好啊，要不然这个有点鸡肋，取消还取消不了啊。我给大家演示一下，大家可以就可以看到了啊。比如说，我再要画一个室内空间，绘制长方形室内组件啊，选择楼层选项啊。你看啊，每画一个它会有个显示，然后你可以输入数值是，比如说这里输入2米，它可以变成2米长的了啊。然后可以继续这样去画啊，变成长宽这样一输入啊，那么我觉得这功能实用意义不是很大啊，推出来。所以第一个否了啊，第二个，每一个制图界面下都增加了高度显示，是指当前楼层所有房间天花与地面的距离汇总啊，这个作用也不大啊。比如说我们在楼层选项下，我们看啊，这个楼层。楼层一里面啊，所有房间啊，三个空间与地面的距离是2米99到3米99啊，那我就觉得这个怎么说呢？它的意义就不大了。你给我一个范围是吧？比如说我们这选一下，还不如就点某一个精确的来看了啊。你再回来看啊，它现在给了一个范围，2米99到3米9，那。其实对我的参考意义真的不大啊，就是最低的是2米99，最高的是3米9啊，其实参考意义不大啊，不如精确的啊，它应该下面列个表啊，精确的每一个这个房间都列出来啊。然后呢，其实最重要的一个更新，也是我认为最实用的一个更新，就是增加了这个计算功能啊，增加了这个计算功能是什么样呢？就是既可以同时计算三个啊，比如说我们这个房间里面。有三个空间，啊，刚才我说了一个备餐间，一个卫生间，还有一个这个餐厅啊。那么我现在的模式呢，就可以怎么样呢？切换到快速计算的时候，就可以，比如说现在我切换到包房，那么就可以只计算包房的啊。我切换到这个卫生间，就只计算到卫生间的这个空间啊。我楼层一，那我就只计算楼层一的，假设有多个楼层啊。那么这个功能还是比较实用的。以前经常有朋友问，能不能不计算我不想要的空间啊？那么在后面计算的时候，我会再详细讲解一下啊。可以计算当前的楼层或当前的空间啊。就像我不想计算这两个卫生间，或者是我只想计算其中一个啊就可以了。这个时候啊，非常这个更新我觉得是最实用的目前。好，那么最后讲一讲这个。
我们的这个处理过程吧，其实第一部分呢，第一主要就是处理一下这个 CAD 图纸这个导入图纸，再讲一讲怎么样在这个复杂图纸里面去做第二呢，就是怎么建立模型空间，这个讲的就比较快了导入图纸其实这两个应该合并到一个来讲但是这个结构呢，最后不一定是我们的级数，所以这个大家最后看这个级数的时候不一定是一定按照这个结构基本上主要是按照这个结构来讲七大块但是中间有一些之前我们在基础课程里面讲的，这个时候我就会讲得快一点最后再说几个问题一个是这个很多朋友问说灯具能不能有外观呢？这个很简单，就是付费给 Delux 做这个插件就可以了费用呢一年大概几十万吧，好像十几还是20万中小厂家就不建议了那么还不如你后期 PS 一下另外呢，就是说照明设计师最近这个照明设计师证今年正式被取消了那么当然还有很多朋友去考，就我这里呢，建议大家不要问，因为你问来问去，最后还是自己做决定，这是就是收费的嘛，6000-7000块钱，初级6000，中级7000。那么不管本身呢，这个证书是原来是技工证它没有什么挂靠什么这些，意义不大。那么去考呢，好处就是可以你结识很多人脉，并且可以学习一下老师跟同学的一些先进的设计手法因为肯定是人上有人如果你觉得自己水平很牛，那你就也可以不去考，这个没关系，个人选择。如果你单纯去抱着结识一些人脉这个态度呢，所以很多就是做销售的人去考了还有一些刚入门的设计师。总之呢，这个看个人选择。在我看来呢，天少看来，人脉就是第一生产力。很多人在群里面天天发这个广告，大家可以发现我们的群里经常往外踢人，也有经常发广告的，是吧？我觉得你经常发这个广告，还不如多有这个时间跟精力多认识几个人，跟你的订单可能会更多，是吧？总之就这些建议吧。好，那么下节课我们就开始正式讲这个，怎么样来做这个案例好。